大家好，今天下午风浪比较大，所以找了个好地方，看看这风景还不错吧。我坐在一艘船的船尾，这里是避风的港湾。中鱼？什么鱼啊？开竿鱼，力道不小。不错。鲤鱼。嘿，劲儿蛮大的。小吸竿拉拉鲤鱼还是不错的。鱼多。说冰的嘞。哦，慢慢不咋地。它还在里。哦，谢。乖乖的装，100斤都装得下。鱼好，谁拿那天鱼啊？还可以。中鱼。小鲫鱼。这条可以。鲫鱼。我坐的地方上面是船顶，所以空间小，不太好操作。拍摄支架卡在一个角落里面，因为有风浪，船是摇摆的。刚上船有点不适应，晕船，现在好多了。哦，这鲫鱼还可以的。中鱼，什么鱼啊？啊？好鱼啊！海带鱼啊！提上来让大家看看海带鱼，看到吧？海带不止1斤哦。刚才挂底了，会有点走水，所以漂向是阴下去的，提竿还是没中鱼了。啊，小鲫鱼。翘嘴。拿个东西，看不到我吧？嘿嘿。中鱼，有点分量。我去，又是鲤鱼。慢慢溜过来吧。好，完全出水了。哦，大浮坡里面的鱼就是漂亮。开竿有你，收竿有你，可以了。今天下午还可以。船过来了，准备收竿。看看渔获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